大家好啊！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视频呢，我叫肘令啊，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今天的视频呢是一个冬日特辑视频啊，我应该会给它取名叫做如何时髦优雅的穿秋衣秋裤啊。当然了，今天这个视频不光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些我觉得非常舒服好穿保暖的秋衣秋裤，还会和大家分享一些我心目中传统秋衣秋裤的替代品，以及其他的一些冬日保暖必备单品啊。那就希望大家可以喜欢今天的视频啦。我相信现在很多年轻人都有这么一个坏毛病，就是到了冬天的时候不爱穿秋衣秋裤啊。在录这个视频之前呢，我也专门问了身边几个朋友，就是为什么大家现在不穿秋衣秋裤呢他们给我的答案基本上就是，一是觉得不舒服，二是觉得穿了之后显胖不好看，三是觉得没有必要啊，根本不冷。我相信大家应该也是基本上就这么三大原因吧但是为什么说不穿秋衣秋裤是个坏习惯呢？其实我相信大家应该也都知道，就是我们父母经常会跟我们讲的那些，你现在这个年纪不注意保暖，不注意穿好打底的秋衣秋裤，等你上了年纪，等你真正发现会腿疼膝盖疼浑身不舒服的时候，你就会后悔为什么我年轻的时候没有注意好保暖呢所以说在我们现在这个年纪尤其是到了冬天，注意保暖，注意穿好打底的秋衣秋裤其实真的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今天的视频呢，首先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几件我觉得非常好穿舒服又保暖的传统秋衣秋裤重中之重呢，就是想来和大家分享一下优衣库在11月8号和大王合作的一个内衣的系列。这次这个合作系列呢，是优衣库和大王在10年之后的一个再合作吧，包括的都是一些非常实穿的冬季内搭单品，比如说像吊带圆领的长袖打底，就是我们俗称的秋衣，还有打底裤，就是我们俗称的秋裤再比如说像我现在身上这一件小高领的连体衣，还有内衣内裤等等等等。我在刚听说这个系列的时候呢，就非常非常的感兴趣一是因为优衣库的内搭单品我一直非常非常喜欢，基本上是不太会踩雷的，二是因为这次又是和大王的一个合作系列，价钱非常非常的良心所以说我觉得是可以放心买的吧。然后这次这个合作系列呢，用到的都是优衣库家最最最著名的 Heattech 的面料包括 Regular Heattech 还有 Extra Warm Heattech， 可以说是满足了不同温度的不同需求吧。这次优衣库和大王的这个合作系列呢，我最喜欢的一件单品就是我身上里面这一件衣服这个衣服它是一个小高领的长袖紧身连体衣我一是非常喜欢它这个小高领的设计因为这样的领子我觉得在秋冬真的是非常非常有必要，无论是从保暖性上来说，还是从叠穿的时尚性上来说，小高领都是秋冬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单品吧二是因为它这个衣服是一个螺纹编织的款式，我觉得像这样螺纹编织的款式就会给它本身这么一个打底类单品多了一点时尚元素在里面吧，就让它这件衣服无论是叠穿还是说单穿都非常非常好看。这个衣服我觉得它真的是又实用又好看，所以我就买了一个黑色，还有一个我手里这样的白色外国人好像都非常非常爱穿连体衣我觉得像这样的连体衣它最大的一个优点就是很好的避免了那种下摆比较长的内搭再把它塞进裤子里面的时候会显得比较不平整的这么一个问题吧但是其实我个人并不是很喜欢穿这样的连体衣，如果大家也不喜欢的话，其实可以直接把它下面这个扣子打开，就这样的话就直接把它塞进裤子下摆，不用把它当做一个纯连体衣来穿我觉得这个衣服真的是这一整个系列里面我最爱，我觉得最值得人手一件的单品吧。我觉得优衣库这个系列呢，它和普通系列的秋衣秋裤最大的一个差别就是它这一整个系列的设计都是属于比较贴身比较紧身的像我买优衣库普通款的秋衣买 S 码就是比较宽松的吧，但是这个买 S 码就是非常非常贴合身形的。然后这次我还买了这么一件圆领的一个裸色长袖内搭，这个衣服它不像我身上这一件小高领这个打底衣，这件衣服我觉得它是不太能单穿的，但我身上这件单穿也非常非常好看。这个因为它整个设计是更像传统秋衣一些所以更适合穿在毛衣里面来做一个内搭，因为它这个领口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领口比较偏小所以呢它比较适合穿在高领毛衣里面，如果穿那种圆领的毛衣，基本上圆领毛衣的领口都比这个衣服的领口要大，所以很容易露出这个领子来。因为就像我刚才讲的这个系列都会更贴合身形更紧身一些所以说实话我觉得穿上这个衣服它保暖性是比优衣库普通款的秋衣要保暖一些的。
我刚刚仔细找了一下这两件衣服它的 logo 都在什么位置啊？比如说像我手里这一件，它的 logo 就是在这个100的最下面，这里它有一个小 logo， 然后像我身上这一件，它的 logo 就是在袖口这个地方，不知道镜头前能不能看出来，在这里。所以它这个整个设计都是非常非常低调的。然后下面来讲一下这个系列的秋裤吧。我买的是 regular heat up 的一个黑色，我觉得像在我这儿，我是在美国华盛顿 DC， 我觉得我们这儿穿 regular heat up 这个厚度应该是没有问题的，然后这个系列呢，它每一件单品都有很多颜色选择，比如说白色、灰色、黑色、驼色，还有荧光绿，我觉得颜色选择还是非常丰富的吧，大家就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自行来选择颜色，这个裤子呢，我刚刚上身试了一下，我真的非常非常喜欢，我觉得有了它之后，我会一整个秋天都在穿秋裤。大家应该最关心的就是合作系列的这个秋裤和优衣库普通款系列秋裤有什么最大的区别。我个人认为优衣库普通款的秋裤穿上之后是比较松的，就它整个不是那种完全贴合腿型的，但是这一款呢，我觉得它穿上之后就比较类似于yoga pants 那种非常紧身非常贴合腿型的，所以说如果你想要穿紧身牛仔裤加秋裤的话，这个合作系列的款式就会更适合一些，但如果你想穿阔腿裤加秋裤的话，我觉得优衣库普通系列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其实我以前一直没有找到一款非常满意的秋裤，所以我冬天一般穿紧身牛仔裤的时候都是不太穿秋裤的，一是因为我觉得普通的秋裤，比如说像优衣库的普通款，它是不太贴合腿型的，所以它穿在牛仔裤里面是会不太平整不太舒服，二是因为我觉得确实是会有一点显腿粗。但是我给大家看一下和大王的这个合作系列，在镜头前大家应该也可以看出来，它这个面料是非常有弹性非常薄的，所以它穿上之后真的是不太会显腿粗，并且非常非常的平展，非常非常的舒服好穿，虽然说我知道看我频道的应该基本上都是女生吧，但是我还想提一句的是，优衣库和大王的这个合作系列呢还有不少男款，我觉得都是非常非常值得入的，所以大家呢可以考虑给男朋友给老公或者是给爸爸买一些这个合作系列的冬天内搭单品，我觉得是非常暖心非常实用的这么一个小礼物吧，虽然说这个系列我买的单品并不是特别特别多吧，网上还有两件没有寄到，但是我觉得这么几件已经可以让我感觉到它这个系列的质量和实用性确实都是非常非常强的，而且和大王的这个合作系列呢并不像优系列那么的火爆，所以说我看现在优衣库官网还有实体店绝大部分款式绝大部分 size 都是非常非常齐全的，所以大家如果听了我今天这个介绍对这个系列很感兴趣的话呢，可以去关注一下。然后来和大家分享一下优衣库普通款的秋衣秋裤吧，其实他们家普通款呢要讲的东西并不是很多，因为我相信应该也是不少人冬天衣橱的一个必备单品了，最重要的就是他们家这个 heat up 的发热科技，而且普通款的秋衣秋裤他们的厚度呢是分三个级别，一个是 regular heat up， 还有 extra warm heat up， 最后最保暖的是 ultra warm heat up， 像我手里这个秋衣呢就一件是 regular heat up， 还有一个是 ultra warm heat tech， 这个 ultra warm heat tech 真的是非常非常保暖，它这个衣服整个里面都是这种加绒的设计，我觉得在室外穿它真的是非常抗风非常保暖，但是我觉得在那种暖气非常足的室内穿这个 ultra warm 的秋衣的话确实是会有一点点热吧。然后关于普通款和合作款的差别呢，其实我刚刚也有提到，就无论是秋衣还是秋裤吧，我觉得它们主要是两个差别，第一点呢就是从版型上来看，普通款它的版型是比较宽松的，但是合作款它的版型呢是比较紧身比较贴身的，正是因为合作款它的版型比较紧身，所以我觉得从保暖性上来说，合作款确实是要比普通款要更保暖一些。第二大差别呢就是它们的设计上来看，普通款就是零设计，就是非常非常传统的那种秋衣秋裤，完全无法外穿，但是合作款呢它有这种编织螺纹设计，然后又有像这件这种小高领设计，所以它有一些款式单穿和内搭都非常非常的好看。然后下面来和大家分享几样我心目中传统秋衣秋裤的替代品，说到秋衣的替代品呢，我觉得绝对就是这种针织的紧身打底衣服，像我手里这三件就全部都是来自优衣库。第一件这个蓝色的圆领是今年秋冬优衣库优系列，然后第二件这一个深灰色的翻领，这好像就是优衣库的普通款，
然后最后这一件黑色的呢是去年优衣库秋冬的优系列吧。其实我觉得像这三样针织打底，他们在穿搭上面来说用处都是差不多的，既可以穿在毛衣里面，也可以穿在牛仔外套、西装外套、西服里面，然后再套那种冬天的 oversize 大衣，又舒服又保暖又好看。他们其实从时尚角度上来看的话，设计性肯定是要比传统秋衣秋裤要强很多的嘛，所以我觉得真的是非常值得人手一件的单品吧。然后关于秋裤的替代品呢，我手里有这么两样，第一个就是这种连裤袜，我这个也是优衣库 Heat Up 的系列，这种连裤袜我觉得非常非常实用，零度到十度左右的天气呢，可以拿它单穿，配裙子加短靴或者是过膝靴，然后零下天气呢，可以把它当做一个秋裤的替代品，我觉得如果拿这个连裤袜和优衣库大王合作系列的秋裤来对比的话，那肯定是这个连裤袜更薄更贴合腿型一些，但是我觉得缺点呢就是连裤袜没有秋裤那么好穿好脱吧，但是我觉得如果大家非常担心腿粗担心不舒服的话，连裤袜确实是非常方便非常好的一个选择。然后第二个秋裤的替代品呢就是会更厚一些，就是 yoga pants。 我觉得 yoga pants 就比较适合穿在阔腿裤里面，因为它整体的厚度是会比普通秋裤要厚一些的，像我这一条就是 Lululemon， 我这个穿了三年了吧，洗衣机洗了无数次完全不变形，依然非常舒服非常贴合腿型，所以我觉得如果大家手里有任何一件 yoga pants， 然后不想去单独买秋裤的话，可以把自己手里的瑜伽裤来当做一个秋裤的替代品。最后来和大家分享几样我的冬天保暖必备单品。首先第一样就是这个优衣库的小羽绒服，这个羽绒服的系列它是叫做 Ultra Light Down， 它整个非常薄而且非常的软，你可以把它团成一团然后放进它里面的这个袋子里面。为什么说它是我的冬天保暖必备单品呢？因为去年冬天我一直是把这个羽绒服穿在秋衣毛衣的外面，然后外套的里面来过冬的。因为我到现在一直没有一件厚的羽绒服，但是零下十度多的天气吧，如果没有厚的羽绒服确实是非常非常冷，但如果你把这个薄的羽绒服穿在大衣的里面的话，因为它很薄所以并不会显得你整个人很臃肿，而且如果你不拉拉链的话，你再穿大衣，这个羽绒服也是不会露出来的。所以无论从保暖性还是从时尚性上来说，这个羽绒服都是非常非常实用的。它同款还有其他很多颜色的选择，但是因为我冬天大衣基本上都是深色的嘛，所以我就买了这个黑色的衣服。然后下面第二个单品呢是 Other Stories 他们家这个100%羊毛的围巾，我这个深灰色是去年冬天买的，我当时买之前呢看过一些博主写的关于 Other Stories 他们家这个羊毛围巾，还有Acne Studio 他们家那个羊毛围巾的一个对比吧，说实话我觉得性价比那绝对是 Other Stories 他们家这个更强嘛，这个是60多刀，然后 Acne 他们家那个是200刀吧，我印象中是，虽然说我没有用过那一款，但是我觉得我个人是不太愿意去花一倍多的钱买一个样式和材质都一样的品牌的款式，我觉得这一个已经非常非常够用了，而且他们家颜色选择也很多，我今年应该会去买一个驼色还有一个其他的彩色吧。然后最后一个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我的冬天保暖单品呢就是优衣库他们家的这个手套，这个是我前两天才新买的，他们家就连这个手套都是 Heat Up 的，我买的是一个黑色的，然后它上面有这么一圈小毛毛，然后我这个是 size 是 large， 我当时在店里面试了 medium 试了 large， 我觉得 medium 好像是会有一点点紧吧，然后它这个质感看起来是有一点点丝绒质感的，非常软非常舒服，戴上之后我觉得黑色的无论穿什么大衣也都非常好搭，其实我觉得冬天最保暖的秘诀就是少露肉，脸挡不住那就把脖子把手把腿挡住对吧，所以这个手套我觉得也是冬天的一个必备保暖单品吧。好啦，那以上就是今天这个冬日特辑视频的全部内容，希望今天的分享对大家冬日保暖单品的选购可以有所帮助吧。其实现在已经11月中旬了，然后下个礼拜很快就要到感恩节黑五打折的时候了，我感觉从这两天起已经有一些品牌和电商在陆陆续续进行一些折扣了，所以从今天这个视频开始呢，我也会在视频下方的信息栏给大家提供一些正在打折的电商还有一些我推荐的单品吧，希望大家可以谨慎种草理性购买，那就希望大家可以度过一个愉快温暖的冬天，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拜拜。